吴千语日前大晒合照，为白亦富三代老公施白红庆祝生日，之后就出发去到法国出席巴黎时装周提 show。 有网民就在当地偶遇他，还上载了一段影片，片中所见身穿着 Deep V 西装褛衬短裙的吴千语，一身造型简单干练，一对筷子脚又长又直，相当吸睛啊。吴千语亦大方同粉丝挥手打招呼，令网民都纷纷留言激赞。